世界如此复杂，态度永远幽默。欢迎来到局势很简单。本节目由新浪新闻语音工作室独家出品。土耳其绝对算得上是这几年的一个网红国家，窜红的原因得益于他家的位置好。我们在这说他家位置好有两个意思，其一是土耳其的地理位置的确很优越，一边靠黑海，一边靠地中海，还有一边连接通往欧洲的巴尔干半岛，是四通八达的风水宝地。那说他家位置好的另一个原因是土耳其东边与伊拉克和叙利亚接壤，这两个国家本身都不是省油的灯，跟他俩做邻居按正常思维来说是没有好处的。但是呢，这几年最有收视率的战事恰巧就发生在这两个国家，于是土耳其因为跟这两个国家接壤，所以没花多少广告费便把知名度提升到了全世界。当然这话又说回来，跟叙利亚和伊拉克做邻居也并不一定能够提升知名度，不然这同时跟这两个国家接壤的约旦咋就没红呢？一点都没有占到这次中东乱世的红利。所以说这地理位置就像颜值一样，只是一个良好的基础，红不红还要靠后天的努力。那么土耳其是怎么努力的呢？土耳其的走红是因为它的参与感特别强。伊拉克虽然有恐怖分子作乱，但那些人没有招惹土耳其。叙利亚有十几路拿到投资的反对派和叙利亚政府军作对，但他们也没有去招惹土耳其。可是土耳其是一个你不主动招惹我，我也会主动找你的国家。因为担心这些战事影响到自家领土和政局的稳定，所以土耳其军队一会儿去伊拉克防守，一会儿到叙利亚扫荡。同时土耳其外交部门还要跟伊拉克和叙利亚的领导人对骂，就这样活生生的把存在感给刷上去了。根据出镜率的高低，我们可以推断出主持刷存在感行动的人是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不明真相的同学觉得他负责此事理所应当，而知道真相的同学一定会觉得有点诧异。我们稍后再解释这个差异，先从埃尔多安这个人说起。埃尔多安的人生经历那是相当的励志，最初他只是一个热爱政治运动的工厂会计，后来就竞选成了伊斯坦布尔市的市长，市长做得出色，于是自立门户，找合伙人一起组建了土耳其政发党，然后政发党竞选成功，于是埃尔多安做了土耳其总理。总理的工作先后连任做了11年之久。要知道土耳其的政体是议会内阁制，也叫内阁总理制，跟以色列和德国这种是一样的，想做公务员的政党一起削尖脑袋争夺议会的席位，哪个党在大选中到手的席位多，那哪个党就是执政党，党的老大那就是总理。因为总理是政府首脑、军队统帅，所以做到了总理，那公务员这行算是干到头了。相比之下，总统却是个没有权力的虚职，一旦做了总统，那就跟退休养老没多大区别，所以大家也很少看到德国总统或者以色列总统出现在新闻了。因此之前主持刷存在感或者跟叙利亚和伊拉克领导人对骂的人应该是土耳其的总理，而不是总统埃尔多安，他居然比总理还忙，这就让人感觉有点诧异了。之所以出现这个局面，跟埃尔多安本人有很大关系。这个埃尔多安呢，是个政客里的实力派，无论是做市长还是做总理，工作成绩那是广受好评。他本人的性格也是非常强硬，在执政手段和对待权力的态度上
与俄罗斯总统普京那是惊人的相似。他们俩的特点可以简单的说是控制欲极强。那在这两个人执政的时候，都有一个共同的现象，那就是他们做总理的时候没人知道总统是谁，而他们做了总统又没人知道总理是谁。假如中东太平无事，中东国家挖油挖煤，中东的穆斯林们安心的磕头放羊，那么做了总统的埃尔多安十有八九要在平淡中度过他的任期，就像其他那些没有实权的总统一样。但是上帝太眷顾他了。2011年，中东爆发了集体反对独裁者的运动，这场运动沿着地中海和红海两岸一家一家的蔓延，所到之处是一片混乱。土耳其的邻居叙利亚就是这样混乱并发生内战的。与此同时，牢记乱世出枭雄这句话的伊拉克反政府武装们见此情景，从山里出来，竖起黑旗，成立了伊斯兰国。于是土耳其的邻居叙利亚和伊拉克一起陷入了混乱，而牢记乱世出枭雄的可不只是恐怖分子，还有库尔德人以及我们今天的主角埃尔多安。他听着隔壁的枪炮声忍不住笑了，因为他知道自己注定不平凡的人生马上就要开始了。库尔德人从来都不是和平主义者，他们想复国想了很多年，对于这种千载难逢的机会，那自然是要全力以赴的，所以立马拿起武器，打着反对叙利亚总统阿萨德和伊斯兰国的旗号行动起来了。一旦号称反对这两位，那美国人必然是重金支持的，所以叙利亚的库尔德人那前途是一片美好。而这些想复国的库尔德人，除了叙利亚有，土耳其、伊拉克和伊朗都有，而数量最多的那一波人就在土耳其，因此看到这个局面，埃尔多安就顺理成章地有了放弃平淡生活的理由。国家如此危险，国家处在分裂的边缘，那我怎能坐视不管呢？于是他忽略了土耳其的体制问题，撸起袖子干了很多总理该干的事儿，而总理则沦落成了他的新闻发言人。叙利亚内战的这几年，埃尔多安也跟着忙活了几年。他支持叙利亚的反对派进攻阿萨德，击落了俄罗斯的战斗机，跟普京硬碰硬，还携中东难民以令欧盟。这些事儿每一件都是抢头条的好素材。那这些素材在提升个人影响力的方面发挥了巨大作用，于是埃尔多安人气高涨。可是你一个法律上没有权力的总统，一个跟伊斯兰教扯不清关系的总统，做这些事儿总是不合适的，因为理论上最有权力的总理被你晾在一边了，所以在国内批评他越权的声音也是不绝于耳。终于在去年的七月份，土耳其军人发动了政变，重拾了他们政变的优良传统。所谓矛盾是可以相互转化的，如果政变成功了，那就是对埃尔多安最大的打击，估计他连平淡的日子都没得过了。假如政变失败，那么这件事儿就最大程度地帮助了埃尔多安。当然，结果我们是已知的，政变失败了，土耳其因此进入了大清洗和紧急状态。那些过去看埃尔多安不顺眼的，说他越权办事儿的，说总统应该养老的，说他亲近穆斯林的，纷纷免去工作，丢进监狱。这事儿搞了半年多之后，埃尔多安的耳畔终于清静了。而这次草率的政变给了埃尔多安清除异己的机会，也因为此事他的支持率大增。与此同时，他还强硬地打压库尔德人，打击伊斯兰国，导致土耳其国内隔三差五就有恐怖袭击发生，
有时候库尔德工人党宣称为此事负责，有时候伊斯兰国宣称对此事负责。埃尔多安对这些想负责的袭击者从来都是不客气也不手软，于是恐怖袭击越多，他的支持率就越高。一个原本没有权力的总统忙成这样，出个门万人空巷，红旗招展的，埃尔多安心里想，虽然国家已经是事实上的总统制了，但是我还想要一个名分，于是修改宪法，将国家从内阁制改成总统制，这事儿就被埃尔多安提上了日程。总统制的意思就是政府首脑是总统，国家元首是总统，三军统帅还是总统，等于之前总理和总统的各项技能和属性都加到总统一个人身上了。那总理怎么办呢？总理直接取消，另外安排两位副总统，同时对议会和议员也做了一些改革。所有的这些内容被整理成议案，分别在本月16号和18号进行了两轮投票。尽管每次都有反对党不乐意，搞得气氛很不好，场面混乱，一度扭打成一团，但是议案还是顺利的通过了。之所以如此顺利，是因为埃尔多安所在的政发党占据着议会的多数席位，他提出议案要获得半数通过，那是不存在任何问题的。因为内阁制的特点便是某个党一党独大，并且比较讨好选民的话，那可能就永远执政下去了，任何他们想通过的东西基本上都能通过。不过如果要想要修改宪法的话，那议会就需要2/3的多数通过才能够生效，如果是简单半数通过的话，那么还需要全民公投。如今的土耳其议会对这个修宪议案只是半数通过，所以接下来的流程便是将这些议案发表在国内的刊物上进行公示，公示两个月之后举行全民公投，如果全民公投通过了这个修宪议案，那么土耳其就彻底从一个内阁制国家变成总统制国家了。已经执政了14年的埃尔多安从此就可以名正言顺地继续干下去，再干个10年貌似也不成问题。那么说到这儿，大家心里都会关心一个问题，这个全民公投会被通过吗？那这个咱们就不做预测了，免得到时候被打脸。去年12月意大利总理伦齐的修宪公投就是在议会半数通过全民公投时候失败的。不过就目前的土耳其状况来看啊，埃尔多安的支持率很高，而且他屡次提到要带领土耳其重返奥斯曼帝国的光辉岁月，这个就让相当一部分人都非常的激动。而且说实话，埃尔多安的工作做得可真的是挺可以的，所以这个修宪最终会被通过的可能性我觉得还是挺大的。好了，咱们今天就说到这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您可以搜索微信公众号局势很简单，关注并发表评论和意见。局势很简单独家音频来自新浪新闻语音工作室，感谢您的收听，我们下期节目再见。